新北市政府今年首度以节电作为主题，推出了节电参与式预算，准备了220万元的经费，邀请新北市合法立案团体提出申请，共同号召区民来踊跃提出因地制宜的节电方案，并且呢推动节电方案审议的票选和执行，落实全民参与省电计划。全民节电影已经在6月2日开跑，为了引入社会力量，市府开放220万的政府预算，邀请具社区营造与公民审议经验在地团体或成为节电伙伴，透过机关内部资源横向连结与外部在地组织的能量垂直整合，引领更多在地区民投入脑力激荡，提出创新又符合真正需求的节电方案，深化民主参与的能量。参与式预算的部分，我们主要的精神是由民众来对于当地的一些政策性做一个提案，那由政府提供相关的预算，那他们经由投票的决定来选定他们要执行的政策方案。这一次所做的是针对节电的参与式预算，那基本上我们会在8月中选定两所他们提案的他们提案的方案里面，我们会选定两所是那个大专院校或者是社区大学，然后来补助一个团体是110万，那里面会有70万是需要他们透过投票来决定用在节电的计划内的。节电参与式预算推动团队遴选活动已经开始，这一次将遴选出2组团队作为先期推动示范案例，各可以获得新台币110万元的推动经费，用于运作以新北单一行政区域为范畴节电参与式预算。我们目前的话的做法是预计在8月20号选定2所那个团体，那2个团体以后我们会培训，我们会找有关节电的专家或者是参与式怎么去执行的一些专家学者来帮我们做教育的课程，那预计教育1个月，那至少上课要上4天，然后上完以后再由他们去找当地的区或里，然后至少要在当地开至少5场的说明会了。那开完说明会以后，至少要有100个那个当地的区民或里民来做一个投票，选定他们认为在当地可以落实的节电方案。新北局也欢迎新北市民朋友一起成为新北节电影迷，共同参与了解并讨论节电议题，提出节电好点子，进而将大众实际需求反映于政府预算，实现真正民主参与的精神。谢宏江市府长报道。